蛋哥多亏是有一个就是好的消化系统，要不然他都得老胖了。说你消化系统好，你猜呢？咋咋更健康了？你瞅他这两天啊，就是蔫了吧登的，他那种状态，哎呦我的天呐！歇会儿吧。老蔫巴了，欢迎 BK 哥，今天咱来的早，收的也早，不起来，不得劲儿。你这话是扎在扎蛋哥吗？扎我啥呀？扒不啥呢？多欺负他，我看又有四五个了。不少，主要这个大鸡狗扛劲儿。谁家四五斤鱼有？就四五斤。谁要谁拿走。真不少。这大鸡狗多好。歇会儿，抽根烟，咱就走了。说你嘴硬，到真格的就不行了。讲实话扎心呐。昨天晚上脱裤子都我给他脱的，脱不动了。今天还行，这穿衣服自己穿的。今天早上就吃了一碗饭。哇，哎呀，真的慌，太热了。就吃一碗饭，拖不动了，蛋哥。媳妇，你坐地下了？没有，手套。蛋哥蛋嫂今年出名了，被评为年度四大香。都有哪四大香？你跟他讲讲。欢迎二哥。得不到你蛋哥的认可都不香。哎呀。下雪了吧？前两天下雪了的，这又没了。